室外系新校见到宝山，宝山室外和室外学校是否一脉相承？很多的基础的一些课程，我们的办学理念，我们的师资的一个培养，其实都是建立在母体校的这样一个基础上的。将飞机机舱搬进校园，每周的跨学科课程会给孩子什么样的体验？我相信脑科学可以帮忙解释我们人的一些行为啊、心理，以及我们对世界一些观念和看法。课外有课，精彩内容马上播出。大家好，欢迎收看本周课外有课，我是主持人赵亚楠。在上海的家长圈里啊，室外这个教育品牌的知名度是非常的高。最近这几年呢，室外系的学校也纷纷在上海几个区域落地。教育品牌的优质资源如何和当地的教育特色结合，打造家门口的好学校？我们走进今天这所室外系学校，去找一找答案。在宝山区顾村，2019年建成了一所室外系的直属校——上海宝山区室外学校，和青浦室外、金山室外、嘉定室外一起，成为室外教育集团化办学的标志性学校。随着今年高中部新招生，宝山区世界外国语学校成为一所12年全日制学校。室外系学校在申城一直都颇受关注，身处宝山的这所室外系学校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好，我们欢迎上海宝山区室外学校总校长吴佩云，欢迎吴校长。嗨，还要欢迎我们的汪凌宇同学，欢迎汪同学。吴校长，我们呢其实是通过上海世界外国语小学、世界外国语中学了解到我们这个室外学校的。那这些年呢，室外学校不断的在扩大、在扩张在放射、辐射他们的教育资源。那建立了很多的室外系的学校，包括我们的宝山室外、青浦室外、金山室外。那对于我们这些室外的新学校来说，这办学质量怎么样？我相信这也是很多关注我们这些室外系学校的家长特别关心的问题。对，它其实既可以作为一所新学校，也可以讲是应该有一定积淀的学校，因为毕竟我们的很多的基础的一些课程，我们的办学理念，我们的师资的一个培养，其实都是建立在母体校的这样一个基础上的。第二个呢，我觉得选择室外系的家长，他大多数比较认同我们室外的整个一个办学的理念，也就是讲如何能够遵循孩子的成长的规律，如何遵循我们整个教育的规律，能够让每一个孩子得到充分发展，用课程去让孩子去体验。是这种价值观的认同，可能是学校可以办好的共同家校合作的第二竞争力。也想问问看，就是我们学校的这些老师的来源大概是什么样的？因为我们的师资有一部分是来自于我们徐汇校区的母体校，有一部分师资是我们自己的浸润培养的青年教师，然后呢，我们也引进了很多有经验的老师，使得在整个师资的结构上它比较合理。我们不仅要培养我们自己宝山室外的老师，还要培养我们宝山地区是在室外教育集团托管下的4所公办学校的见习教师。我们的学校呢，室外教育办到了宝山，我们学校又有哪些这个宝山的特色？当初定的时候呢，宝外呢，其实我们定的是一个科跟技，科学学科跟技术学科。我们宝山的话，正好是机器人产业园区。那么，对于我们来讲，可能这个地域当中的得天独厚的一个资源，其实比较好。第二个呢，我们的教师来讲，我们老师的招聘、老师的培养也是从这方面去的。所以我们现在的话，像初中阶段就有4位技术工程的老师，他们能够上车床，能够用那个我们讲的就是电刨的那个所有的木工的机械，能够用电子的，能够培养孩子去参加各种未来世界当中所涉及到的技术工程的内容。刚才吴校长提到的我们宝山室外特色的这个科技课程课堂上究竟是什么样的？咱们一起去看一下。在宝山室外教学楼的4楼有一个飞行中心，走进中心，俨然进入了飞行历史展示馆。从飞机博物馆的展板上，能了解人类从莱特兄弟开始的飞行梦想，飞机从无到有的历程。最瞩目的是这里有一个真实的飞机机舱，孩子们可以进入机舱，感受作为乘客的飞行体验。而要体验飞行员，就得要进入模拟驾驶舱。高1年级的几位同学正在模拟驾驶空客 A320飞机。现在担任的是机长岗位。机长要做些什么？机长是要等副机长调完所有参数之后，然后进行一个主要的起飞的一个过程，然后是主要负责一些
飞行的一个姿态的调整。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困难岗位，然后它并不是想象中的那么轻松，然后其实也是富含很多需要了解很多物理知识。iPad 是一个终端控制，我可以在上面就是观看到学生在空中的一个飞行的轨迹，然后我可以及时的就是帮他们调整他们的这个飞行的状态。就是这里面内设基本上就是涵盖了就是60多个国家，差不多有200多个机场的这样一个地图场景都涵盖在里面。目前我们飞的是我们浦东机场。同学们不仅要掌握每一个专业术语，还要在起飞、降落的重要环节准确无误地完成每一步操作。虽然是模拟飞行，但这几位小飞行员还是非常投入，眼睛一直关注着环形屏幕上的各种飞行动态。当你坐上驾驶员这个位置的时候，你就会感觉有一种莫名的使命感，就是你需要肩负的是整架飞机几百人这个生命安全，所以说操控一个按钮就会造成对飞机很大的影响，需要十分的严谨谨慎，对于精神上是一个会造成很疲惫的感觉。像这个飞机它的飞行原理，可能简单概括可能是空气动力学这几个字，但实际上它涉及到的这个知识面会非常复杂，可能就是不仅仅是在物理课上学到这一点，而且它如果跟实践能够相结合的话，它有一种就是在做中学、学中做的这种感受在这里。1楼的体育馆里，小学2年级的孩子们也在驾驭自己的飞机——纸飞机。一场比谁的飞机飞得远的比赛正在进行。那你是飞得最远的，是不是？对。你感觉怎么样？因为飞得最远嘛，所以我就觉得很有成就感。我觉得纸飞机我也觉得就是很好。那你这个纸飞机有什么秘诀吗？秘诀嘛，就我飞得远的秘诀就是我用很大的劲，然后我姿势嘛也蛮正确的，就我这样我用很大的劲飞出去就是最远的。这门课程呢，主要是培养孩子们的兴趣。我们这节课呢是纸飞机里比较基础的，让他们知道如何正确的投掷纸飞机。从小学到高中，宝山市外设置了有关飞行的课程体系，动力纸飞机、静态飞机结构模型制造、机场沙盘制作，每一个学段的孩子都可以找到适合自己的课程。为什么宝山市外要把飞机和飞行作为特色课程？课外有课正在播出。为什么会给孩子们开设这个飞行的课程？飞行课程的话，其实我觉得关键还是一个载体，结合我们的国家课程的内容，让孩子去体验、去创新、去有这样一种非常有成就感的这样一种过程非常重要。第二个呢，其实每个载体当中它都有爱国主义教育的成分在里面。那么我们也是结合德育，包括结合安全教育这块，完全可以理解。对，包括其实这些年我们国家这个航空啊、航天领域这个大的成就一个接一个，也让人特别的振奋。那我们这些飞行的课程，他们彼此之间有一些什么样的连接吗？其实首先一个感受是我们是从那个就是低幼年级起步，它里面有2部分组成。我们整个科创中心的话，有一个叫飞行博物馆。这个飞行博物馆当中有我们初中学生担任的博物馆的研究员，可以对这些知识进行探究，以后可以对我们的低年级孩子去介绍。第二个体验呢很有意思，如果来学校的话，可以看到我们有一个很大的机舱。这个机舱呢进去呢就跟我们坐在飞机里面是一样的。我们的小朋友的话可以去体验航空食品、航空飞行、航空的飞行的安全、航空的礼仪等等，所以它可能会有一些感受类的课程在里面。这是一部分。制造这一块当中，可能是我们的一些就是中端年纪的孩子的所有的一个基础课程的一个探究过程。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飞行课程。飞行课程呢，主要针对的是我们高年级段的孩子，所以我们也有一个飞行舱。那这个飞行舱就像一个模拟飞行器。如果你在里面的话，我记得汪同学，你好像是拍过这个视频，里面是不是在里面做过的？对，我在里面做过。对，我们就是梦起航的地方，那就飞行了。其实就跟我们就是飞行的驾驶员一样的，就像你在驾驶飞机。如果说有机会你去考一个飞行驾照的话，可能起步也就在这里起步。汪丽宇同学啊，汪同学几年级了？我现在是8年级。已经到初中的第3年了哈。对。对于我们刚才我们看到那么多的这个科技课程哈，我不知道你有上过哪些课，给我们讲讲你在课堂上的那个真实的感受。
一个呢就是关于制作方面的，就是关于非接触式的智能这个传感装置设备。做过什么东西？叫导盲眼镜的一个这个装置。它呢，我也是目标是对于一些残障人士。然后呢，这个眼镜它是用到了一些最新的技术，比如说将这个光学的这个信号传递成我们这个神经里面的刺激，来直接不通过他们可能有障碍的这一些的神经通路，直接传导给大脑进行信号的传递。这个我听起来感觉非常复杂，这是一个初中生能够完成的课题吗？吴校长，我们其实将那个就是初中阶段，原来的话它有叫劳技课和信息技术课，其实这2门课程呢，我们学校做了整合。融合里面根据国家标准，然后用项目的方式一个一个去完成。所以比如讲我们当中有一个叫校园标识牌的制作，对吧？那么就像这个小项目的话，孩子要自己首先对学校的整个校园环境能够了解，然后了解以后呢，他们要设计一个他们在哪一个路标里面要做一个指示，然后用一块大木板，他们要进行设计以后上了那个机床。自己去把这个木板做成一个指示牌，指示牌做好以后，然后还要美化，美化好以后，我们放在我们的非常醒目的地方。所以进了校园看到的指示牌都是他们6年级课程的作品。到了8年级，他们就有一个叫“我是制作家”。而我是制作家，他们有4个维度，一个就是刚才我们那个同学讲到的，就是一个智能的这样一个就是帮助智残人士的这样一个智能装置，还有我们制作的飞机。比如讲我们的焚炉飞机，刚才吴校长也介绍，其实从6、7年级的时候，从简单的东西入手的，哪怕是一个小小的指示牌。可是到你们8年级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做有点这种智能穿戴，而且是实打实的有功能性的东西。那你会觉得这个8年级了，学业其实也压力也是有一些的哈。你会觉得这个时间对你来说有一些消耗的多了吗？会耽误你学习吗？不会，我觉得这个不会，因为这样的一种活动呢，它更加是促进了我就是想要学习来达成我这些。像是宏图伟业这样的目标，所以说我会更加的努力去学习，更加勤奋的去完成课内的知识，然后会有更多的时间，更多的这个机会来畅想未来。那其实我们了解到的这个世外教育集团，其实它有一个特色叫做4+1的课程特色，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的特色在我们宝山世外也继续把它这个传承下来了。在我们的宝外的小学部，它也实施这样一个课程，我们给它起名叫6D 课程，以每个学期有6个项目，有6个维度去探究，一个项目大概1个月。然后其实不仅是在小学，我们在初中阶段当中也实施了非常多的跨学科的课程。那么我们也做了，比如讲我们的课内的，我们有向大师致敬，对吧？像艺术家一样的去能够感受生活的美。我们也有就是像人文学家一样的去了解整个社会，对吧？这样一些跨学科的项目形成一个体系，使得我们在9年当中都有这样一贯而至的课程。那我们学校的6D 课程具体是怎么上的？咱们一起去看一下。那今天我们的小医生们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好，那我们的体检活动马上就要开始了，请你们各就各位，检查一下自己的医疗工具是否已经准备好了。这是宝山世界外国语学校的一堂跨学科课程，1年级的新生今天体验的是当小医生。他们使用血压仪量血压，用视力表和色盲色弱图册检查视力。你测的时候不能动，动了它这个就准，不会，不准准。我就是在做记录的工作。记录什么呢？就是记录他的高压、低压，也算是眼科的，但是我是测色觉的。色觉是什么东西？就是测你有没有色盲啊、色弱这种的。好的。那你测的时候是怎么测的？我有的时候我会把这个书一页一页给他们翻，有的时候我会这么倒着给他们翻，有的时候给他们正着翻。老师介绍说，这些家用的健康检测仪都是事先由校外的医生家长给孩子们做过讲解和培训，而检测结果孩子们也会根据数据进行分析，最后形成体检报告和建议书。
然后这个项目呢，主要是他们有一个驱动性问题，就是说，如果他成为一名小医生，他要怎么向别人就是说宣传健康生活的方式？那既然他们要学会健康生活嘛，所以先让他们当一个小医生帮助小朋友们去体检，让他们学会怎样去帮别人体检。这样的话，他们就可以知道怎样的人是健康的，才可以基于这个身体健康的状况，再去给那些可能不太健康的人提出一些健康生活的一些建议。而风筝制作课程包含了数学的几何对称知识，也融合了劳动和美术的内容。一些前沿的学科也纳入了跨学科的课程中，比如脑科学。小绵羊做完作业就安心的睡觉，小绵羊身上的褪黑素慢慢的累积，褪黑素出场，让它准备睡觉。小绵羊在黑暗中睡得很香很香。此时，它的身体开始生长出一种物质，叫生长激素。生长激素分泌活动逐渐增强，它们这时候开始出来欢腾起来，帮助小绵羊保持规律的作息，使它的皮肤水水润润的。在宝山市外初中部1楼的图书馆里，同学们正在排演短剧，扮演人体的各种化学物质，来展示玩手机对于睡眠所造成的影响以及背后的成因。想办法，我们在教授的过程当中也，把一些比较抽象的知识，把它变得更接地气，用平时的语言举一些例子啊，包括比喻这种方式来教授给他们。生物老师对脑部结构进行讲解，心理老师分析了玩手机为何会上瘾。两位老师的组合让同学们的跨学科思考更加深入。我本身是初中生物老师。通过生物的角度，把这个脑科学里面的一些生物的知识，我希望能通过我的专业来传授给同学们，从生物的角度去讲脑科学。脑科学主要是这个跨学的，它有生物、医学啊、心理。那我自己原来是学心理的，那你在这个备课的过程中，自己也学习生物啊、医学，去了解这个精神疾病背后的机制。非常全新的一门学科，它还有很多的可能性等待着我们去挖掘，对吧？而且它也可以与哲学呀这类东西联系起来，这也是为什么我愿意来参加这个学科的原因。我个人比较感兴趣在哲学这方面，我相信脑科学可以帮忙解释我们人的一些行为啊、心理，以及我们对世界一些观念和看法。跨学科的课程如何设计，对孩子们的学习方式又会产生什么影响呢？课外有课，精彩继续。那在您的观察来看，我们的孩子们他们通过这个6D 课程，特别是对于小学生小年龄段的孩子来说，您觉得孩子们他们收获了一些什么？有一些什么样子很明显的这种改变和影响？举一个活动的例子吧。我们有一个项目叫健康生活，那么这个活动呢，我们把它设计为一个任务，叫完成一次为敬老院爷爷奶奶的体检。怎么做的呢？开始的时候呢，它的整个知识建构，我们会请我们的卫生老师、我们的自然学科老师给孩子上跟他这个年纪所关联的一些知识架构的东西。还有我们的家长志愿者也会进学校来上课。然后当这些知识建构孩子有这样一些互动，形成一定的知识的时候，我们帮助了孩子去设计一份如何来帮助爷爷奶奶做一份体检，然后安排好以后呢，我们组织孩子去了我们周边的养老院。然后当然爷爷奶奶可能看到的是小朋友非常可爱的一面，他们非常乐于跟小朋友接触。但是我们的小朋友也是非常一本正经的给他们做了整个一个体检。体检结束以后，他们回来还有任务要把这些体检汇总好以后，形成一份份体检报告。那么他们也要上网去查询资料。那么我们老师也会跟他们辅导以后，我们的数学老师也会加入，教他们做统计量表。在小朋友眼里他不知道统计这个概念，但是他也会统计出来，这个数据下面应该是怎么样的，最后完成给爷爷奶奶的一些建议。然后再一次跑到我们的敬老院，跟我们的爷爷奶奶去诉说他们应该注意些什么，他们应该怎样更健康的去锻炼，怎么更健康的去挑选食物。我想孩子收获的，他不仅是知识，他有爱心，有相互合作，对吧？而且他们非常有
表达的一种欲望去讲授。是这个过程当中，孩子们收获了太多的成就感了，对像个小医生一样。对，还有这个体检的组织管理啊，对，最后呢还用到了自己学科里的，比如说数学的一些知识。我也问一下汪同学呢，从初中进入到我们宝山市外哈。这个初中跟你自己这个小学的时候比起来的话，你会不会觉得其实变化也还挺大的？是变化蛮大的，因为我们的学习方式改变了许多。小学的时候呢，我们也是老师讲述，我们也会努力的学习。我也是这样长大的。对。然后到了初中呢，我发现除了老师对于我们讲述以及自己的吸收之外呢，会有更多的这个时间与机会要去询问老师一些自己课上和自己课余不懂的问题，而从中也能学到很多很多的知识。好，特别好，非常感谢吴校长，还有我们汪丽宇同学今天做客我们的演播室。那校园内外还有哪些新鲜事儿呢？咱们一起去看一看。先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活动回顾啊。宝山区鹿鸣学校的孩子们今天要参加一场和鸟的聚会，每个孩子都收到了一份礼物，一张用他们观鸟的照片做成的明信片。更让他们兴奋的是抽盲盒的环节，可以得到鸟类羽毛标本、手绘的鸟类图鉴明信片，会有鸟的徽章。这些孩子都来自学校的 Natural X 社团。今天的活动是为了表彰积极参与观鸟护鸟行动的小志愿者。鹿鸣学校的智用楼和智实楼教学楼有2面大玻璃窗，现在玻璃窗上都被贴满了蓝色的鸟贴纸。这些贴纸并不是为了美观，而是为了防止鸟类撞上玻璃。在今年的90月份 ，Natural X 社团的孩子们观察到校园里的小鸟撞上教学楼的玻璃墙而意外死亡。灰背东它发生了2次鸟撞，而且都死掉了，所以就画了一个徽章纪念它。城市里的玻璃幕墙对鸟类来说是危险的。鹿鸣学校靠近顾村公园，良好的生态环境让越来越多的鸟类出现在校园里。平时的社团课程中 ，Natural X 孩子们就常在校园里观鸟，并通过画画、写观察日记的方式把这些都记录下来。买了个专业的望远镜，就是我觉得观鸟就很有意思，看到那种鸟就觉得很漂亮。乌冬、白头杯、珠颈斑鸠和麻雀，它们是出现率比较高的，而且的话，它们可以说是比较不怕人的，就是上海最常见的4大金刚就是它们。为了让鸟儿不再遭到危险，孩子们想到对玻璃墙进行改造。他们把蓝色保护膜做成鸟的模样，希望不再出现鸟撞玻璃的事件。遭遇意外的一只红尾伯劳已经被做成标本，一只灰背东则放在专用区域，孩子们可以观察它的腐化过程。老师希望用这样的方式给孩子们上一堂特别的生物课。会进行一个鸟尸的腐烂程度的一个观察，所以我们就有后续很多的一个活动，比如说就升级我们的设备，加了那个红外相机，对，然后就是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观察到很多有意思的现象。10、9、8、7、6，加速。在滚筒骑行台骑自行车，对于这几个13、14岁的少年来说并不容易，难度在于在骑行中要时刻保持稳定和平衡。这个上面比较滑，然后这个自行车在上面的时候，因为就这么小一个区域嘛，这个左右也不是好操控，不然就直接就是滑出去了。经过训练之后的话，我会一些专业的一些骑自行车的方法，然后呢会让自己的这个骑行车的技术变得更轻松、更快一点。闵行区古美学校将骑自行车作为课程引进学校，这些12岁以上已经会骑自行车的同学选择了自行车社团，练习公路自行车的骑行技巧。没有满12岁的同学可以学习普通自行车的骑行技巧，让障碍物就是其中的一项。好，来准备，走。多练习骑行技巧，未来骑自行车上路可以从容应对突发情况。因为我们学校里面更多的是让学生，就是让他们掌握一些基本的一些骑行技巧，就是帮助他们就是能将这个掌握自行车运动技术啊。自行车不仅是交通工具，也是运动项目。在古美学校，更小的孩子在学校也可以接触普及性的骑行课程，感受骑行运动带来的乐趣。
希望学生们能走进大自然，跟家长在一起呢，利用周末的时间到户外去做一个亲子骑行。更多的校园新闻可以关注新闻综合频道和看看新闻 K News 的课外有课节目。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课外有课，我们下周的同一时间再见。